这一节我们一起来继续学习兰花，学习通过双钩法了解一下兰花花头在正侧沿仰下的不同姿态。双钩花头用到钉头鼠尾描法，2笔1个花瓣。欢迎给我的视频点赞，大家一起交流学习中国画，弘扬中国传统文化，共同进步。造型上，盛开的花头一般5个花瓣，有正反沿仰之分，且有花心，花梗下有苞片。花的时候注意3点：一、花瓣与花瓣之间的空间安排，空间要有聚有散，不可一致。2、花瓣末梢至花心处的粗细的长短要有变化。3、花瓣与花瓣之间方向的变化和姿态的变化。双钩法通常更加有利于我们认识物体的结构，以便我们在写意绘画时更加容易。把握好这些，就是不断练习，越画越熟练，然后直接用写意画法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，动一下你发财的手，长按点赞3秒，给我的视频来一个强烈推荐。最后我们画2组成串的花头，再勾画一个蝴蝶，结束今天的视频。下一节我们就学习斜意花头的画法。有什么不明的，欢迎留言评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加点赞、关注、加